知道吗？药物控制不好的长期鼻塞是有机会改善的哦，而且这个治疗方法不用住院，在门诊就可以处理，大概只要40分钟。想知道陈医师做了什么吗？影片记得看到最后哦。其实我们常常鼻塞，都是因为我们有一个长期过敏的现象，药物控制又不好，而导致我们鼻腔里面的那块肉肿大，就是我们常常说的下鼻甲肥大。要改善下鼻甲肥大造成的鼻塞，方法有很多。以前最常见呢，就是直接移除我们整块下鼻甲，这个伤口会非常的大，而且出血量多，甚至需要住院观察。另外一种比较常见，门诊就可处理的方式叫做电烧或者是温控射频的手术，它就是利用热能让我们的鼻甲组织萎缩，大概2到3周痂皮脱落，鼻子就会变得比较畅通。还有另外一项手术可以选择，就是微创螺旋刀手术，就是在我们肥厚的下鼻甲前面打一个0.2公分的小洞，把占满鼻腔空间的肥厚鼻肉绞碎抽出来之后，就可以有很多空间让你呼吸啦。而且相较于温控射频手术，因为没有了热能的伤害，微创螺旋刀手术恢复的比较快。那如果还想知道更多的细节的话，赶快加入我们的官方 LINE，我有专人跟你服务哦。